干嘛啊？我不想动了，外面太热了，我还是跟家吹空调吧。哎呀，带你们去一个有室外空调的地儿，走！一湖斯坦酒铺，穿越清凉峡谷，21度天然空调，这不就来了？313米悬空观景台，自带云雾特效，脚下溪流缩成银线，如意如意，按我心意，快快显灵！坐在峭壁秋千上，感受风的声音。尖叫过后直接给你吹成背头，但你别说，这景儿是真好看呀！玻璃台拍照，我先坐下了，别问就是站不起来。原始人乐园让小孩释放天性，大孩子们也意犹未尽。漂流你见过？3公里的新西兰滑板车你玩过吗？手握方向盘，速度和方向都掌握在自己手中。这一刻，老子就是桃源拓海。3公里的超长河道，先是冰川溶洞，再是森林水道。像我这样胆大的，直接急速体验溶洞中的声光水电，时而尖叫连连，时而欣赏风景，1秒降温，当然也浑身湿透。这回凉快了吧？就这么凉快的耶！孙子，爽吧？完蛋了！